好，要持续来关心这一例是让指挥官陈时中比较担忧的本土型个案268。50多岁的一位工作室老板，指挥中心说他本身有慢性病史，除了罹患高血压、新冠症外，他也置入了血管支架，还有抽烟的习惯，本来就可能会伴随其他呼吸道症状，加上他没有旅游接触史，才会导致医师在临床判断遭遇了挑战。现在更因为血氧量低，已经被归类为严重肺炎，转进加护病房观察。至于是否要开放全面普筛，陈时中再三强调，完全没必要，只要医师无法排除疑虑，就可以放宽通报采检。医疗院所去的比较多，还有就是他去因为他公司的业务啊，所以去一些其他公司。持续疫调追踪感染源，国内第268例武汉肺炎本土个案，发病1个多月才确诊，成为社区防疫隐忧。目前扩大匡列接触者达449人，但外界好奇为何患者多次就医都没通报采检。医师他在诊断的时候，有时候会受到说他原先长期有的这些呼吸道的症状的影响，在没有旅游史的时候，那尤其这时候并不容易怀疑到。那这也是医师所面临到临床上的一个挑战。呼吁医师一旦有任何怀疑，不要放过任何可能。根据调查，这名50多岁工作室老板本身有慢性病史，除了罹患高血压、冠心症之外，也置入血管支架，更有抽烟习惯，本来就可能伴随其他呼吸道症状。现在因为病情恶化，血氧量低，被归类为严重肺炎。27号转进加护病房观察。指挥中心也再三强调，台湾实施全部普筛完全没必要。我们不会针对2350万的人去采了哈，我们的目标还是专家的意见很清楚，我们针对有特定的情况、特定的风险去进行相关的采检。提到已经放宽采检范围，希望能尽早厘清本土个案的感染源头。至于未来确诊人数的成长趋势为何，指挥中心以近5天数据估算，合理推估每周可能新增70到84位患者。但指挥官陈时中表示，期待数字能再更低一些。记者陈子凡、孙君伟 SAG 小组台北报道。